现在我们的车啊，驱动正时的大部分都是链条。这个正时链条的驱动最大的好处，它不会像正时皮带的，到了8万到10万公里我们就把它更换掉。但是呢，同时呢，它伴随着缺点，各个地方它有导致板，它不能有松动。一旦有松动的时候啊，我们就立马就要去找师傅。这个导致板是什么东西做的呢？是我们你看工程塑料，它很耐磨，但是它的强度不大，它会断掉。这台车确实公里数很少，11万公里，在走的时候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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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很响。其实，在我们5一节之前呢，他就已经听到这个响声了。问了一些小师傅，你这个声音有要紧吧？不要紧，你开放心大胆开，就是链条响不要紧。刚刚过5一节，第2天，黄师傅啊，我的车子已经很响了。我听一下，完了，我这链条完蛋了。这个链条就通过这几天开了，链条就逐个的跳了，就造成我们配气相位不对了，也就通俗大家讲的火头错了，造成了气门顶掉了。看到没？这里为什么颜色变了？看到没？这颜色都变掉了，这点火正时不对了，也是我们配气相位发生了错误，顶掉了，把气门顶掉了，全部顶歪掉了。看到这4个活塞全部顶掉了。本来啊，像这个事情呢，他问的第一个师傅的时候，这个师傅稍微经验丰富一点，直接把我们这个链条导板把它更换掉，就是几百块钱，不超过1000块钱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处理掉。但是现在非常的遗憾，气门顶掉了，气门要更换，气缸床、工时干什么，这个加起来可能要2到3千块钱。修车我跟提醒大家，一个找一个比较经验足的师傅，问了1家以后，你不行以后再问第2家，这个时候可能你车子损失就会到了最小的程度上，听明白了吧？